位观众朋友您好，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古节目。那么讲完了异合同悦，我们要来讲见合同解。什么是见合同解呢？在这个劳资冲突日益增加的社会里面，如何做到见合同解呢？让我们来请教圣严法师。师父您好。是，见合同解就是意见的意思了。那么我们也知道，就说在同一个办公室里面啊，甚至夫妻之间都好，那么常常彼此的意见会不一样的。那么如果再加上职位不同，譬如说上司跟部署，或者是劳方跟资方，往往意见就会更不同了。那么怎么做到见合同解呢？这个见呢，是共同的，就是共同的立场，是共同的方向和共同的原则。夫妻两个人，这共同的一个原则是要维护一个家庭。共同的立场，夫妻两个人是共同的一个命运。对，我们常讲同命鸳鸯。对，共同的方向啊，你夫妻两个人到死为止啊，是走一条路。见合的意思，就是主要的是属于自见或者是见解。这个见解的意思是，并不是各有各的立场的见解，而是共同立场的见解。我们作为一个人，一定有人的标准，有人的立场；作为一个佛教徒，一定有佛教徒的立场，佛教徒的标准；作为一个公司的一个员工，因为这个公司本身呢，它有它的立场，它有它的方向。如果跟共同立场，也就是共识相冲突，那这个人就不会被这个团体或这个环境或者是这个家庭所接受了。如果是一个父亲在家庭里边呢，他讲的话，他的原则跟所有的家庭的这成员相冲突相矛盾，那家里的人不管是孩子也好，太太也好，父母也好，哥哥兄弟也好，都觉得你这个家伙岂有此理，我们大家的这个福利因为你而受到损失，我们大家的安全因为你而受到啊这个伤害啊，那就是不会被大家所认同了，那就是说违背了整体的这个原则了啊。所以是共同的共同点呢，是相合的，共同点彼此是一定是啊相同的。那在共同点的原则下，彼此你穿你的衣服，他穿他的衣服，你穿你的鞋子，他穿他的鞋子，没有问题啊。所以是完全变成了一样的，那不是人的了。就或者说大家完全意见一样，就变一言堂，好像也不好。也不对啊，也不对。但是呢，不是一这个见合同解，并不是等于一言堂。见合同解，你讲你的意思，我讲我的意见。但是呢，到最后还是交集点是相同的，目的是相同的，那没有问题。如果是鸡同鸭讲，也没有关系。鸡同鸭讲开始的时候，可能有一点争论。但是呢，争论有可能是误会，争论也可能呢使得，所以真理又变又平，也很好，并不是等于说这不合，是为了同一个这目的、同一个方向和同一个基础而争论，没有问题。是。像这样子的这个叫做见合同解。那我们在这个佛法里边讲啊，说释迦牟尼佛说的话绝对是真的，绝对是可信的、可靠的。释迦牟尼佛不讲这个话，他说依法不依人，不要因为这个话是释迦牟尼佛说的，或者是人家传说这是释迦牟尼佛说的，那句话一定是真的，一定啊非听他不可。他说一定啊要呵护啊这个我讲佛法的标准的那个基础，那叫做佛法。否则的话，不要因人
而认为它是对，或者是因人废言，或者因人而立言，这是错的。因人而立言，那是个人崇拜，这是迷信。因人而废言，那也更不糟，更糟糕，更不可以。有的人呢，这个没有地位的人有时候说话也是有道理的，有地位的人不一定说的话全部都有道理呢，那就是一个准则。见和同解就是说，我这个意见是代表大众的，这个意见是大众的，为大众的利益的。那这谁来判断？是。谁来判断这个意见是代表大众的？这是大众来判断。这共同判断，不是说一个人主观的判断。是，可是师父在一个团体里面，难免会有各种不同的意见哈。然后每一个人都觉得我的意见是为了大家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如何求同化异需要很多的技巧，那么师父是不是能在这方面跟我们谈一谈？每一个人都觉得自己是对的是正常，因为只有自己看到的自己觉得是对的，但是要听听人家的意见嘛，他们的人家的意见也是对的嘛，那互相的来这个不是比较，而沟通一下，你觉得你讲的意见是什么，我讲的意见是什么，找到个交集点，那就变成共同的意见。如果坚持说我的意见是对的，你的意见是对的，彼此互相的坚持，三个人坚持，那这个会议根本不必开了，那这个会议根本没有结果的。开会的结果，开会就是为了沟通，为了协调，为了彼此共同得到一个交集点，得到个共识，那一这个见和同解实际上就是达成共识，达成共识在共识的原则下往前走，如果离开了共识了，再来协调，再来沟通，这个是啊，释迦牟尼佛告诉我们，这个生活在一起的人必须遵守的条件，否则的话，没有这种修养的话，那一定吵架，那一定不和。是，谢谢师父的开示。那么希望我们也能够在生活里面尽量的去求取大家共同的意见，然后求取一个平衡点，一个折中点。也欢迎您在下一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。